这个5岁的小女孩就是诊断为咳嗽变性哮喘，咳嗽反反复复2年了，然后吃了很多西药，做了很多雾化，一咳嗽就做雾化。这个小女孩的病位不单单是在肺上面，还在三焦经上面，三焦上面有寒湿，然后小孩子脾胃比较虚弱，所以治疗起来会比较复杂。小孩一得咳嗽变性哮喘，家长一听到哮喘这2个字就非常着急，非常焦虑，一去医院就是打针、吃药、做雾化。家长千万不要被哮喘给吓住了，不要经常给小孩子做雾化，做雾化只能治标不能断根，而且做多了雾化会对小朋友的身体有损伤。其实咳嗽变异性哮喘对于中医来说并不难，它只是肺里面有寒湿所导致的。这个小女孩我给她治疗的第一步就是把肺里面的沉寒给去掉，把小孩子的邪气给去掉。在邪气去掉之后，我们要把三焦经的寒湿给排出来。这一步就通过调理脾胃，慢慢增加脾胃的运化功能，寒湿就能慢慢的排出来。只要小孩子脾胃功能恢复，小孩子不那么容易出汗，这个咳嗽就能断根。